真真这堂课我要讲一个让很多人听完之后傍晚就睡不着觉的东西，不是因为恐怖，是因为太真实了。你有没有这种感觉？这年拼命工作，拼命省钱，但钱就是越来越难赚，越来越难留住。你身边有没有这种人？明明比你懒，比你笨，但就是比你有钱，比你过得好。你有没有问过自己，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？我告诉你，这不是你不够努力，是因为我们现在正站在一个财富大洗牌的历史节点上，旧的财富逻辑正在崩塌，新的财富通道还没有完全打通了，夹在中间的普通人就像站在两块大陆板块的缝隙里，随时可能被吞进去。这个节点在我们玄学里有个名字，叫做九子离火运。从2024年开始，这股能量就已经悄悄启动了，它像一把看不见的大火，在地底下烧，烧的是旧秩序，烧的是那些还抱着过去思维不放手的人。而2026年是这把火烧的最猛的一年。2026年是丙午年，天干是丙火，地支是午火，天干地支全是烈火，60年才轮一次。这是九子离火运里能量最狂暴，财富转移最剧烈的一年。有人在这一年暴富，有人在这一年倾家荡产，没有中间地带。你现在不提前布局，等到2026年的大火烧起来，你不但接不住那泼天的富贵，甚至可能面临大破财、大破败、大破家。但是今天我要给你一条活路，我要公开一个在玄学圈里秘而不宣的底层逻辑，一个用你家里最普通的电器，在今年正月15元宵节这一天做一个极其简单的动作，就能提前2年锁定大运的方法。这个方法不用你花大钱，不用你去庙里烧香，不用你请什么大师上门，就用你家厨房里那台冰箱，只要放对一样东西，2026年的横财就挡不住了。各位把耳朵竖起来，这堂课我要讲的每一个字都是真正的干货，都是我压箱底的东西，今天全部拿出来，不藏私，不卖关子，就为了让屏幕前真正想改变命运的人能够提前做好准备。我先问你一个问题，你知道这几年为什么赚钱越来越难吗？很多人给我的答案是经济不好，市场不景气，竞争太激烈，机会太少。这些答案都对，但都只说到了表面。真正的原因是因为我们正处在一个大运交接的震荡期。什么叫大运交接？在我们易经和玄学的体系里，时间不是线性的，不是一天一天平平淡淡往前走的，它是有节律的，有周期的，就像潮水，有大潮有小潮。每20年天地之间的主导能量就会换一次，这叫一个小运。每180年换一次大运。我们现在正好站在一个小运交接的节点上，从2024年开始，我们从八白土运进入了九子离火运。八白土运的时候，什么最值钱？土地、房产、实体，稳稳当当的东西。九子离火运的时候，什么最值钱？火光、虚拟、文化、科技，爆发性的东西。你看看这几年哪些行业在崛起，哪些行业在没落，你就明白了。问题是大运刚交接的时候，旧的能量还没有完全站稳，新的能量还没有完全站稳，这个夹缝期，这是最混乱最危险的时候，也是财富分化最剧烈的时候。有人看懂了，提前布局，等到新能量完全爆发的时候，他已经站在了最好的位置上，坐收渔利。有人没看懂，还在用旧的逻辑做事，等到他反应过来，黄花菜都凉了。而2026年的丙午年，就是这个新能量第一次全力爆发的时间点。我跟你们讲一讲历史上的丙午年，让你们感受一下这股能量有多猛。每一个丙午年都是社会结构大洗牌的年份，都是行业兴衰大转换的年份，都是有人一夜破产的年份。火的能量代表什么？代表爆发，代表虚拟，代表文化，代表光明，代表热情，代表速度。但火也代表什么？代表毁灭，代表燃烧，代表失控，代表冲动，代表一切都可能在瞬间化为灰烬。在五行里，火旺到极点会发生什么？火克金，金代表什么？金代表现金流，代表实体财富，代表硬通货，代表你银行卡里那些数字。2026年天干地支全是火，这把火的温度足以把普通人命理中的一点点微弱的金，也就是你那一点点财运，融化得干干净净，一分不剩。这不是在吓你，这是五行生克的基本原理，是几千年来老祖宗用无数人的命运验证出来的规律。那怎么办？难道我们就坐在那里等着被烧吗？当然不是，老祖宗早就给我们留下了应对的方法，那就是以水制火，以水养金。水能克火，
水能生金，只要你在家里建立起一个强大的水晶能量场，到2026年那把大火不但烧不到你，反而会被你借力，把那股爆发的能量转化成你的财富动力。问题是现代人家里哪里有水？古人有水缸，有冰窖，有井，这些东西现代人家里都没有了。但是现代人家里有一样东西，它在风水上的属性比古人的水缸还要强大，那就是冰箱。各位，你们可能从来没有想过，你家厨房里那台普普通通的冰箱，其实是现代家庭里最大的一个风水枢纽。它不只是一台制冷的机器，在玄学的体系里，它是金水两种能量的完美结合。冰箱的外壳是金属属金，冰箱的内部制冷凝结水汽输水，金生水，水养金，这是一个自带循环的生财系统。如果你家冰箱的磁场是强大的、干净的、有序的，它就是你家最大的暗财库，源源不断的为你积累财气。如果你家冰箱的磁场是散乱的、污浊的、混乱的，它就是你家最大的漏财洞，把你辛辛苦苦积累的财气一点一点的往外漏。2026年九紫离火运的大火全力爆发，如果你的冰箱磁场是弱的，那把大火会把你那点财气烧得一干二净。如果你的冰箱磁场是强的，那把大火反而会被你的水晶能量层所化解，形成水火既济的完美格局，财运反而会爆发。这就是今天这堂课的核心逻辑。现在你们明白了为什么我说冰箱是现代人最大的暗财库了吧？但是很多人可能还有疑问迷思。我知道客厅的对角线是财位，我也知道要在财位放貔貅放金蟾，为什么你说冰箱比那些更重要？好，这个问题问得很好，我来给你们拆解一下明财位和暗财库的区别。客厅对角线的财位，那叫明财位的特点是什么？来得快去得也快。你在明财位放了貔貅，可能这个月业绩好了一点，但是下个月又回去了，因为明财位的能量是流动的，是表面的，它能帮你招财，但是守不住财。古人有句话说得好，明财易入，暗财难守。真正的大富之家靠的不是明财位，靠的是暗财库。什么是暗财库？这是那种你看不见摸不着，但是它在默默的持续的稳定的为你积累财气的地方。在古代看一户人家富不富，不看客厅有多豪华，不看摆了多少金银器皿，而是看厨房的米缸，米缸满不满，才是真正衡量一家人财富状况的标准。为什么？因为米缸代表食禄，食禄就是财路。一家人吃得饱，才能有力气去赚钱，才能有底气去谈生意，才能有资本去抓住机会。食禄断了，财路也就断了。现代人家里没有米缸了，但是有冰箱，冰箱就是现代人的米缸，它掌管着一家人的财路。你家冰箱里是满的还是空的？是干净的还是杂乱的？是有序的还是混乱的？这直接决定了你家的财气是聚的还是散的。我见过太多这样的家庭，客厅摆了一堆风水摆件，貔貅、金蟾、招财猫什么都有，但是厨房的冰箱里塞满了过期食物、发霉的剩菜，乱七八糟的东西。冰箱顶上堆着纸箱、微波炉，各种杂物压得密密实实的。这样的家庭财气怎么可能聚得住？你在客厅招进来的财气全部从厨房的冰箱漏出去了，而且漏得比招进来的还要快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摆了一堆风水摆件，但是财运就是不见好转的原因。他们只顾着招财，没有顾着守财，只顾着明财位，没有顾着暗财库。现在我要给你们讲一个更深层的道理，冰箱的能量是怎么运转的。冰箱外壳是金属，属金，这是第一层能量。冰箱内部制冷凝结水汽，煮水，这是第二层能量。金生水，水养金，这两种能量在冰箱里形成了一个自然的循环，这就是冰箱天然的生财机制。但是这个机制能不能正常运转，取决于两个关键因素。第一个因素，冰箱的位置。冰箱不能对着大门，为什么？因为大门是气口，是财气进出的通道。冰箱对着大门，就像你把钱包放在门口，财气一进来就被冰箱的水气给冲走了，这叫财气外泄。冰箱不能对着炉灶，为什么？因为炉灶属火，冰箱属水，水火相冲，这不只是破财的问题，这会导致家人不和，口舌是非不断，严重的还会影响家人的健康。你们回去看看自己家的厨房，冰箱和炉灶是不是正对奏的？如果是，这个问题要尽快解决。第二个因素，冰箱的状态，冰箱里面干不干净，冰箱顶上有没有杂物，冰箱门开合是不是顺畅。
这些都直接影响冰箱的磁场强弱。冰箱门的每一次开合就是财气的一次吞吐，就像人的呼吸一样，吸进来的是新鲜的财气，吐出去的是污浊的衰气。如果冰箱里面塞满了过期食物、发霉的东西，那每次开门吐出来的就不是衰气，而是毒气。这种毒气会直接污染你家的财场，让你的财运越来越差。如果冰箱顶上堆满了杂物，那就像是把你的财库压住了，财气出不来，这叫泰山压顶，财无出头之日。好，现在你们明白了冰箱的重要性，也明白了为什么要在元宵节这一天做这个布局。但是你们最想知道的肯定是那个放在冰箱上的东西到底是什么。我不卖关子，现在就告诉你们，那样东西就是一个装满生米的小瓷碗，米上面放置8枚硬币，或者如果你家里有铜制的小聚宝盆，用那个也可以，效果更好。就这么简单，就这么普通，就这么容易准备。但是这个看起来普普通通的东西背后藏着一套完整的五行能量逻辑。我现在给你们一层一层的拆解。先说硬币，硬币属金，这个大家都知道。但是为什么是8枚？8枚硬币对应的是紫微斗数里的8白左辅星，是什么？是财星，是贵人星，是能够引动财气，带来贵人相助的星曜。在九紫离火运的大背景下，8白左辅星的能量虽然在退场，但它依然是最稳定的财富守护力量。用8枚硬币来呼应它，就是在借用这股稳定的财富能量来对抗九紫离火的狂暴冲击。再说生米，生米属土，土能生金，这是五行的基本原理。但是为什么要用生米，不用其他属土的东西？因为米是大地的精华，是天地之间生发之气最浓缩的载体。一粒米里面藏着整个春天的能量，藏着从播种到收获的完整生命周期。这种生榨之气是任何其他属土的东西都无法替代的。再说瓷碗也属土，碗的形状是圆的，是向上开口的，这在风水上叫做聚气之形，就像一个张开的手掌，把财气兜住，不让它散掉。现在把这3样东西放在一起，你看看这个能量循环是怎么运转的。瓷碗属土，生米属土，土生金，米碗的土气滋养了硬币的金气，这是第一个循环。硬币属金，冰箱属金，水金生水，硬币的金气加持了冰箱的水气，这是第二个循环。冰箱的水气强大了，就能有效的制衡2026年丙午年的大火，把那股狂暴的火能量转化为生财的动力，这是第3个循环。土生金，金生水，水制火，火生土，这是一个完整的五行能量回圈，把外在的火气转化为内在的财气，这就是这小小的阵法的核心原理。但是我要特别强调一点，这些物品的准备有几个细节必须注意，否则不但没有效果，反而可能适得其反。第一，硬币必须清洗干净。为什么？因为硬币在流通的过程中沾染了无数人的手气，有些人的手气是好的，有些人的手气是衰的，你不知道这枚硬币之前在谁手里沾染了什么样的能量。如果你把沾染了衰气的硬币放在你的财库上，那就是在往你的财库里倒垃圾。这个道理很简单，清洗的方法也很简单，用清水加一点盐，把硬币泡上半个小时，然后用清水冲干净，用干净的布擦干，放在阳光下晒一晒，让太阳的阳气把硬币上残留的杂气全部驱散。第二，米必须是新买的，必须是满满一碗，不能用陈年旧米。为什么？因为陈年旧米的生发之气已经耗尽了，它只是一堆死气沉沉的碳水化合物，没有任何风水能量可言。你需要的是新米，是刚从稻谷里脱壳出来的，带着最新鲜最旺盛生渣之气的米，而且必须是满满一碗，不能只装半碗。半碗米代表的是不圆满，是缺失，是不足，这在风水上是大忌。第三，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准备这些物品的时候，你的心念必须是虔诚的、专注的、充满期待的。很多人做风水布局，一边做一边心里想，这有用吗？这不是迷信吗？我就试试看吧，反正也没什么损失。这种心态是最大的破坏力。你的意念是激活这些物品的第一道程序。如果你的意念是怀疑的、敷衍的，那这些物品，普通的碗、普通的硬币，没有热的能量可言。如果你的意念是虔诚的、专注的、充满期待的，那你的意念就会把你的生命能量注入这些物品，让他们真正成为你财库的守护者。这不是玄学，这是物理学，这是量子力学。你的意念会影响你周围的能量场，
这是现代科学已经开始研究和验证的领域。好，物品准备好了，接下来我要告诉你们，为什么必须是正月15元宵节这一天来做这个布局。这个问题非常关键，很多人可能会想，我今天就做不行吗？为什么非要等到元宵节？我告诉你，时间的选择在风水布局里重要性不亚于物品的选择，甚至更重要。为什么？因为天时是最大的外力，借天时之力，你的布局效果可以放大10倍100倍，不借天时，你的布局就只是你一个人的力量，微弱得很。正月15元宵节在道教里叫做上元节，是天官大帝赐福的日子。天官大帝是三官大帝之首，掌管天界，主赐福。这一天是他的圣诞，也是他赐福人间最大方的一天。更重要的是，正月15是农历新年之后的第一个满月，月亮圆满，代表纯阳之气与圆满无缺。这是一年之中第一个阴阳能量最平常、最圆满的时间点。在这一天立下的愿力，在这一天布下的风水局，能够直接穿透时空屏障，其能量可以持续影响未来数年。你在元宵节布下这个局，经过2年的气场孕育，到2026年丙午年，刚好迎来爆发点。这个时间的计算不是我随便说的，是根据九子离火运的能量周期推算出来的。现在我要跟你们讲一个更具体的问题，你家冰箱在哪个方位，对这个布局的效果有很大的影响。如果你家冰箱在房子的正北方，恭喜你，这是最完美的格局。正北方在五行里属水，冰箱本身也属金水，金水叠加，水气极旺，在这个位置放上我们的法器，水气得到金的加持，聚财效果呈指数级增长。2026年的财运爆发力会非常强。如果你家冰箱在房子的正南方，那你要特别注意了。正南方在五行里属火，冰箱在正南，这叫火烧财门，是极易漏财的格局。平时就已经很伤财了，到了2026年丙午年，南方的火气更旺，这个格局会雪上加霜，破财的力道会非常猛。这种情况下，在冰箱上放我们的法器，不再只是单纯的招财，而是救命的镇压火煞之举，必须做，而且要做得更加虔诚，更加认真。如果你家冰箱在东方，东方属木，木泄水，水气会被木气消耗一部分，财气的积累速度会稍慢，但不是坏格局。放上法器之后，可以在法器旁边再放一小杯清水来补充水气。如果你家冰箱在西方，西方属金，金水相含，这也是不错的格局。金气和水气相互滋养，财气比较稳定。放上法器之后，效果会很好。好，方位的问题讲清楚了，现在我要给你们讲最重要的一章。这一章比前面所有的内容加起来都重要，因为如果你不懂这一章，前面所有的布局都是白费，甚至可能变成催命符。这一章我要讲德不配位，必有灾殃。各位，我行医几十年，站过无数人做过风水布局，我发现一个规律，那些做了风水布局之后财运真的好转的人，和那些做了风水布局之后没有任何效果，甚至更差的人，最大的区别不在于他们的命盘好不好，不在于他们的风水布局做得对不对，而在于他们这么人的德行。易经坤卦有一句话叫做地势坤，君子以厚德载物。很多人把这句话理解成叫做好人好事，太浅了，太表面了。我用物理学给你们解释这句话的真正含义。福报是有重量的，1000万的财富有它的重量，一个好的婚姻有它的重量，你的幸福的家庭有它的重量。你要承载得住这些东西，你需要一个足够大、足够厚的容器。这个容器就是你的德行。如果你的容器太薄，而给你的福报太重，会发生什么？就像你拿一个薄薄的纸袋去装10斤重的金条，结果只有一个袋子破了，金条砸下来，把你的脚砸烂。我见过太多这样的人，命盘里突然来了一个横财格局，但是他平时不修德，甚至做一些缺德的事，钱一来才接不住，要么去赌博输光，要么狂妄自大得罪人，最后的结果往往比没发财之前还要惨。这就叫德不配位，必有灾殃。所以我们今天讲的这个冰箱布局只是硬体设备，只是外挂，它能帮你搭建一个接收财气的平台，但是你个人的心性与福报才是这平台能不能正常运作的操作系统。如果你的操作系统是坏的，你的硬体再好也没用，系统崩溃，一切归零。那什么样的行为会破坏你的能量场，让你的风水布局失效？第一，贪念过重。你做这个布局心里想的是，我要发大财，我要一夜暴富，我要比我的邻居有钱，我要让那些看不起我的人后悔。
这种贪念是一种极重的阴气，它会直接污染你的能量场，让你的财库磁场变得浑浊，不但招不来财，反而会招来是非和麻烦。第二，日常抱怨，你天天说，哎呀，这个社会太黑暗了，这个老板太坏了，我怎么这么倒霉，为什么好事都轮不到我？每说一句这样的话，就是吐出一口黑气，把你刚刚积攒的那点财气全部冲散了。抱怨是最大的漏财洞，比冰箱对着大门还要严重。第三，尖酸刻薄，你看到别人发财，心里不是替他高兴，而是嫉妒，而是说风凉话，而是在背后诋毁。这种心态在玄学上叫做损人不利己。你在消耗别人的同时，你在消耗自己的比消耗别人的还要多。那怎么办？我给你们3个具体的方法，在元宵节这一天配合冰箱布局一起做，效果会放大3倍以上。第一个方法，在元宵节这一天做一件真正的善事，不是捐很多钱，不是做什么惊天动地的大事，就是一件小小的真实的发自内心的善事。可以是给路边的流浪猫狗放一碗食物和水，可以是帮楼道里的老人提一袋重物，可以是给一个陌生人一个真诚的微笑，可以是把你不再需要的衣物整理好捐给需要的人。这件善事的大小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做这件事的时候心里是真诚的，是不求回报的，是纯粹的。这一个善念在元宵节天官大帝赐福的能量场里会被放大无数倍，直接转化为你的福报，成为你财库的底层基石。第二个方法，在元宵节这一天对你家里最重要的人说一句感谢的话，可以是你的父母，可以是你的伴侣，可以是你的孩子，可以是任何一个在你生命里给过你支持和温暖的人。就一句话，谢谢你，谢谢你一直在我身边，谢谢你对我的付出。为什么要这样做？因为家庭的和谐是财运的根基。你见过哪个家庭天天吵架，天天冷战，但是财运却很好的？没有一个都没有。家和才能万事兴，这不是一句空话，这是五行能量的基本原理。家庭成员之间的和谐会在家里形成一个强大的正能量场，这个能量场是所有风水布局的基础，你做再多的风水布局都是空中楼阁。第三个方法，在元宵节这一天把你家里所有的灯都打开，让家里亮堂堂的，至少保持1个小时。为什么？因为元宵节本来就是灯节，这一天的传统就是赏灯，这个传统不是没有道理的，它背后有深刻的风水含义。光明代表阳气，阳气旺盛的家庭财气才能聚得住，阴气重的家庭财气是留不住的。在元宵节这一天把家里所有的灯都打开，让光明充满每一个角落，这是在用最简单的方式为你的家补充阳气，驱散阴气，为接下来2年的财运积累打下最好的基础。好，现在我要给你们讲一个很多人都不知道的秘密，这个秘密关系到你做完这个布局之后能不能真正把财运留住。这个秘密叫做财库的维护。很多人做了风水布局，前3个月效果很好，财运确实有所好转，但是3个月之后效果就慢慢消退了，最后又回到了原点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只做了布局，没有做维护。风水布局不是一劳永逸的，它需要定期的维护和更新，就像你的手机需要定期保养一样。我们今天讲的这个冰箱布局维护的方法非常简单，我告诉你们，每个月的初1和15，也就是农历的朔日和望日，这2天是月亮能量最弱和最强的时候，也是天地能量交替最剧烈的时候。在这2天你要做一个简单的维护动作，打完你的米倒出来，换上新米，把硬币取出来，用清水冲洗一遍，擦干再放回去，就这么简单，就这么容易，但是动作的意义非常重大。每一次换米就是在为你的财库注入新的生发之气，让财库的能量保持新鲜和旺盛。每一次清洗硬币就是在清除硬币上积累的杂气和衰气，让金的能量保持纯净的强大。这个维护动作每个月做2次，每次不超过5分钟，但是它能让你的财库能量持续保持在最佳状态，一直到2026年丙午年的财运爆发点。现在我要给你们讲一个更深层的问题，那就是为什么有些人做了所有正确的事，但是财运就是不见好转。这个问题困扰了很多人，也让很多人对玄学失去了信心。我告诉你，这背后有一个很多人不愿意面对的真相，那就是有些人的财运不好，不是因为风水不好，不是因为命盘不好，而是因为他们的身体出了问题。你可能觉得这跟财运有什么关系？关系大了去了。在中医的体系里，人的身体是一个小宇宙，
这个小宇宙和外在的大宇宙是相互感应、相互影响的。你的身体健康，你的气血充足，你的精神饱满，你的小宇宙能量就强，你就能感应到外在大宇宙的财气，就能抓住机会，就能把财运转化为实际的财富。你的身体虚弱，你的气血不足，你的精神萎靡，你的小宇宙能量就弱，就算外在的财气再旺，你也感应不到，就算机会摆在你面前，你也没有力气去抓。这就是为什么我说身体是财运的根本。你看那些真正的大富之人，哪一个不是精力充沛、神采奕奕的？他们的精力不是因为他们有钱才有的，而是他们有精力才能赚到那么多钱。精力是因，财富是果。很多人把因果搞反了。那怎么样才能让自己的身体保持在最佳状态，让自己的小宇宙能量足够强大，足以感应和承载2026年的大财运？我给你们几个在中医里最基本最有效的方法。第一，保护你的肾气。在中医里，肾是先天之本，肾气足则精力充沛，意志坚定，判断力强，这些都是抓住财运机会的必要条件。肾气不足的人容易疲劳，容易犹豫，容易错失机会，就算财运来了，他也没有力气去抓。怎么保护肾气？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早睡，晚上11点之前必须上床睡觉，因为晚上11点到凌晨1点是子时肾气最需要休养的时间，这个时间不睡觉，就是在消耗你的肾气，就是在消耗你的财运根基。第二，保护你的脾胃。在中医里，脾胃是后天之本，是气血生化的源头。脾胃好，脾胃好，气血才能充足，才能有足够的能量去感应着承载财运。怎么保护脾胃？少吃生冷，少吃油腻，少吃辛辣，规律饮食，不暴饮暴食，这些都是最基本的。但是我要特别强调一点，很多人的脾胃问题不是吃出来的，而是想出来的。思伤脾，这是中医的基本理论。你天天忧虑，天天焦虑，天天想东想西，你的脾胃就会越来越差，你的气血就会越来越虚，你的财运就会越来越弱。所以保护脾胃，不只是管住嘴，还要管住心，少忧虑，少焦虑，让自己的心保持平静和安定。第三，保护你的肝气。在中医里，肝主疏泄，主谋虑，主决断，这些都是做生意抓机会、创造财富的核心能力。肝气郁结的人，思维容易僵化，决策容易犹豫，行动容易拖延。这样的人，就算财运再好，也很难把它转化为实际的财富。怎么保护肝气？最重要的一点就是不要生闷气，不要压抑自己的情绪，有什么不满，有什么委屈，要找到合适的方式去表达和释放，不要憋在心里。另外，每天早上起床之后做几个深呼吸，让新鲜的空气充满你的肺。这个动作看起来很简单，但是它能有效的疏通肝气，让你一整天的思维都保持清晰和灵活。好，身体的问题讲完了，现在我要跟你们讲最后一个也是最重要的一个问题，那就是在2026年丙午年，什么样的人最容易暴富？这个问题我相信是你们最想知道的答案。我告诉你们，在九子离火运的大背景下，在丙午年的火能量全力爆发的时候，最容易暴富的不是那些命盘最好的人，不是那些风水布局做得最完美的人，而是那些最能顺应时代能量的人。什么叫顺应时代能量？九子离火运的核心能量是什么？是火，是光，是虚名，是文化，是科技，是爆发性的东西。那些在这些领域里深耕的人，那些能够借助这股能量的人，在2026年会如鱼得水，财运爆发。但是我要特别强调，顺应时代能量，不是让你去追风口，不是让你去做自己不懂的事情，而是让你在你自己的领域里找到那个和时代能量共振的点，然后在那个点上发力。每个人的情况不同，每个人的优势不同，每个人和时代能量的共振点也不同，这需要你自己去思考，去探索，去找到那个属于你自己的共振点。但是有一个共同的原则，那就是在2026年，你必须让自己动起来，不能守株待兔，不能坐等财运上门。火的能量是主动的，是爆发性的，是需要你去迎接它，去拥抱它的。你如果坐在那里不动，火气只会烧到你，不会给你带来财富。你必须主动出击，主动寻找机会，主动去和那些比你更有资源、更有能量的人建立连结，让自己成为那股大火的一部分，而不是被那股大火烧掉的柴火。这就是2026年最重要的行动原则。现在我要给你们做一个总结，把今天这堂课的核心内容梳理一遍。我们今天讲了九子离火运的大背景，
讲了2026年丙午年的能量特质，讲了冰箱作为现代暗财库的风水原理，讲了元宵节布局的具体方法和细节，讲了德行与福报的关系，讲了身体与财运的关系，讲了在2026年如何顺应时代能量。这些内容每一个都是独立的知识体系，但是它们又是相互关联、相互支撑的，缺少任何一个，整个体系都是不完整的。我希望你们今天听完这堂课，不只是记住了那个冰箱布局的方法，更重要的是你们能够理解这背后的逻辑，能够把这套逻辑应用到你们生活的方方面面。因为真正的风水不只是摆几个物件，不只是调整一下家具的位置，真正的风水是你对天地能量的理解，是你对自己命运的掌握，是你在正确的时间做正确的事情，让自己的能量和天地的能量产生共鸣。这才是风水的真谛，这才是易经的真谛，这才是我几十年来研究这些学问的最终心得。好，今天的课就讲到这里。我知道有些人听完之后心里还有很多疑问，还有很多不确定，这很正常，因为这些知识和你们平时接触到的东西差距太大了，需要时间去消化、去理解、去验证。我只希望你们记住一件事，那就是机会永远只留给有准备的人。2026年的大火已经在地底下烧起来了，你现在做的每一个准备都是在为自己搭建一个接收那股能量的平台。你准备的越充分，你接收到的能量就越多。你什么都不做，那股大火只会烧到你，不会给你带来任何财富。选择权在你手里，命运在你手里，我只是给你指了一条路，走不走，怎么走，怎么走，是你自己的事。但是我相信今天能够坐在这里认认真真听完这堂课的人，都是有缘人，都是真正想改变自己命运的人。这样的人老天不会亏待的。元宵节那一天记得做那个布局，记得做那件善事，记得对你爱的人说一句感谢，记得把家里所有的灯都打开，让光明充满你的家，让财气充满你的库，让2026年的大财运稳稳地落在你的手里。我是倪海厦，今天的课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次再见。